看这个走势啊，是很不妙，对不对？对。你看，从七月开始，它是上升、上升、上升，然后才微幅下降。嗯，就表示这个就这个指数来看的话，它的走势是不明显的，不是明显一直往下走，不像那个 CPI 那么明显往下走。对。可是这个是，联准会比较注意的一个指标。孙老师，那以这个核心的 PCE， 它其实只有九月往十月略降一点，前面其实是有点增加的。那在年增率的部分，就是 PCE 的话，它是连四个月有往下降，可是幅度其实都非常的小。对。那这样子会牵动他们十二月做出来的决策会是怎么样？大家看到这个数字都很高兴，所以你看到那阵子那个股市就大涨，然后美元还跌下来。他的意思就是说，即使我现在减缓了升息的脚步，不表示我后面不再升息。它真正重要是会升多久，而且会走多远，会升多高。到真正重要是那个部分，那部分跟现在这个升息两码三码其实相比呢，这个部分不重要。所以他这样会不会代表说他已经暗示？因为过去有讲到说什么第一季升息完之后就会先停止，那2024或许会降息，那代表说有可能这个升息的步伐是会往后延的，有可能。换句话说，就是他这次的讲话里面包括了很多不确定的这个说法。这不确定说法里面，一个就是说他不知道到底这个他的这个升息政策的时间落后有多长，可能要再观察后效。所以如果后面观察起来发现好像效果，一个诺贝尔奖的得主叫 Hank， 他是说呢，他在八月份的时候，他说观察美国的货币供给量 M2， 他发现呢 M2 已经有几个月停住不增长了，停在那边不动了。说这个现象呢就表示呢后面有几年都会衰退。你看2020开始，你看它上升的速度这么快，对，但是到了2022有段时间就停住了。嗯，但事实上在他说他觉得美国货币供给量停止增加的这个情况会造成衰退的这个后果之后，你看到的这几个月你发现呢比他当初讲说还糟糕，货币供给量一直在往下降。它跟它的最高的那个阶段，就是那21840相比啊，已经下降了1.4%了。这个是20年来没有看到的现象，就是货币供给，即使是经济衰退了，通膨压下来了，它不会到2%，因为它里面包含的除了货币面，就是货币供给量一直在增加的这个因素之外，还有乌俄战争，还有新冠疫情，还有美中对抗，这些都是供给面的因素。这些因素不是你用这个削减总支出这种方式呢可以让它压下来的。所以到最后呢，即使你把通膨里面需求面的因素呢把它压制住了，它还有供给面的因素。这个因素呢，我认为大概还会让通膨至少保持在5%左右。那这样的话，就是你会发现一面衰退，一面通膨，这就是典型的停滞性通货膨胀。最后一次 FOMC 会议在12月13-14号嘛，然后大家都非常关注说到底要升息两码还是三码，就大家都很关注。那我记得上一次录影的时候，老师有说有一个很重要的数据是要观察的，就是在11月底的时候他们会公布10月的这个 PCE， 就是个人消费支出物价指数的数据到底是多少。那我看这一次他们已经公布出来的这个数据看起来就是年增率的部分，就是感觉好像有比较微幅的下降，就是年增率的话就是这个蓝色的线的部分是有下降，而且好像是连续四个月都有微幅往下降。这个是六月往上升，然后七月八月九月十月它是连续四个月这个
比较微幅往下降，是这样。对。嗯，所以老师，那代表这一次它也有在略微降幅，因为我看现在是大概六左右，那在九月的时候是在6.2，对对，所以有微幅的往下降。核心这个 PCE 其实非常的重要，也是往。它其实九月是上升，然后十月也是略微有再往下降一点，对，都是比市场预期还要再好一点点。不过你看这个走势啊，是很不妙啊，对不对？对。你看从七月开始，它是上升、上升、上升，然后才微幅下降。嗯。就表示这个就这个指数来看的话，它的走势是不明显，不是明显一直往下走，不像那个 CPI 那么明显往下走。对。可是这个是，联准会比较注意的一个指标。嗯，孙老师，那以这个核心的 PCE， 它其实只有九月往十月略降一点，前面其实是有点增加的。那在年增率的部分，就是 PCE 的话，它是连四个月有往下降，可是幅度其实都非常的小。对，那这样子会牵动他们十二月做出来的决策会是怎么样？大家看到这个数字都很高兴，所以你看到那阵子那个股市就大涨，然后美元还跌下来。Powell absolutely locked in. They're going to keep going forward and upward with rates. But I think his tone was more gentle than previous meetings. And that really caused the market to get a little bit more euphoric. But he was, you know, pretty straightforward about 50 basis points at a minimum.And, you know, I think they're going to be data dependent. If some indicators come out that are higher than expected, they could go 75, but I think they will go 50. 可是连鲍威尔都说了，他说，这个数字呢，是上个月是上升，这个月下降，这是好消息。不过我觉得这个消息不是那么确定。就是下礼拜的这个会议当中，老师觉得会升两码还是三码吗？还要看其他的变数，其他因素，因为鲍威尔一直很强调的就是劳动市场是不是降温了，所以一直在看劳动市场。所以他在这次同时观察了一个指标，就是美国劳动市场的一个新的一个变化。反正因为我也有调那个劳动市场的这个数据嘛。就是他们其实很看重的这个就是就业人口的部分，其实就业人口直到十月都好往上升，可是十一月其实下降的幅度很明显，代表就业人口急速的萎缩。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他们在看非农就业的部分，这个的部分他们其实在就非农就业的空缺是这个蓝色的这个线，空缺其实是有往下降一点，其实都几乎是比九月啦，十月比九月都有往下降一点，就是非农招聘的人数是红色的这一条线，其实也是略微往下，对，微往下。然后空缺率的部分降幅也比较多一点。不过你看这个是都到九月的，对，而且这到十月，这边到十月最新的一个数字，你看后来大概是。最近才发表，就是美国的十一月，他劳工部发表的这个非农就业增加26.3万，对，比预期的20万多了，不是少了。嗯，失业率维持不变，而工资的上升呢，5.1，也比十月的4.9要高。劳参率呢，是跟十月几乎是拉平，所以非农就业的那个数字，那个十月的数字是很不好的，就表示劳动市场呢没有降温。What the market really wanted was a soft jobs number to confirm that the Fed would pivot. They wanted to see the economy weakening faster, because it sounds so counterintuitive that on a strong jobs number, the market wouldn't like that. But that's the reason. They want the Fed to continue to be dovish, to continue to kind of back off and allow interest rates to go up slower and then eventually full pivot and stop raising rates. So I think that's the reaction from the market today. It's the fact that, so there were two keys today. Number one is that the jobs number was strong and then the wage growth was really strong. 对，目前的情况应该是在一个
含混的状态，就是有些数字开始下降，但是还在波动，那有些呢是像降一下然后又升上去，所以在这个时候要做判断其实蛮困难的，就是这个数字呢它比预期的要大很多，预期只要会降到20万，结果它没有降下来，就是这个蓝色的。蓝色，所以它是有降下来，但是它没有降那么多。就业失业率就是持平了。26.3万不是它的全部就业人口数，是新增加的就业人口数，这是在增加，只是增加的这个幅度呢，比大家预期的还要高一点。劳工部他们的非农就业来讲的话，他的这个就业人数其实是有一点放缓，比较少一点点，可是降幅其实不多。像这个劳工部的话，他的这个月增是有一点点的降缓的话，那这代表什么样的现象吗？它有一点点降缓，但是呢它比预期要下降的要少，预期会增加20万，但它还是增加了26.3万。可是如果我们以空缺来讲的话，其实我看鲍尔常会讲到说空缺的话，其实这可以更看得出来，如果他们的空缺率是增加的话，这个就业市场其实是更紧绷的。所以这个目前来看，这个非农的这个空缺率的话，这个最上面的这一条线其实是在9月有往上增加，然后10月有下来一点点，所以这样子其实是代表说这个劳动力市场是有一点放缓，可是还是很紧绷，是这样。就是整个这个市场目前的情况就是它在波动，但这个波动呢到底代表它是真正下降了还不确定。所以变成是他们如果在12月做决策的时候其实很为难，因为这个波动幅度其实都太小了。对，我想是蛮为难的，因为根据目前的这个资料来看的话是很难做判断。因为在鲍尔上一次在发表他的那个演说的时候，他是表示好像是确定，几乎确定12月是两码，但是那个时候呢非农就业还没有出来。我记得 FOMC 在就是开会之前有所谓的缄默期，所以他在缄默期之前就是发表了最后一次演说，其实大家就非常的关注。那时候他好像是在华府智库那个布鲁金斯学会发表的。After our November meeting, we noted that we anticipated that ongoing rate increases will be appropriate in order to attain a policy stance that is sufficiently restrictive to move inflation down to 2% over time. Monetary policy affects the economy and inflation with uncertain lags.And the full effects of our rapid tightening so far are yet to be felt. Thus, it makes sense to moderate the pace of our rate increases as we approach the level of restraint that will be sufficient to bring inflation down. The time for moderating the pace of rate increases may come as soon as the December meeting. Given our progress in tightening policy, the timing of that moderation is far less significant than the questions of how much further we will need to raise rates to control inflation.And the length of time it will be necessary to hold policy at a restrictive level. 老师，那他的话当中有哪一些讯息是我们要特别关注的吗？他的那场演说里面，其实他主要讲的就是他认为好像这个情况已经缓和了，所以有可能就是可以减缓升息的脚步。他主要放出这样的讯息了，就是那个讯息就鼓动大家去开始买股票。因为我看他那个话语当中有讲说他们放缓升息的步调可能是适当的，而且最早有可能在12月，就是这一次的 FOMC 会议。这次的这个讲话里面他主要讲的就是他可能会放缓下个这个12月的这次升息的脚步，但是呢他认为重要的不是什么时候放缓，而是升息的时间会拉多长，还有升息到最后会升多少，那这个才是关键。早一点这个减缓，或者晚一点减缓升息，他说那个不重要。另外呢，他提到就是现在这个升息好像看到效果，那他认为货币政策通常会有一个时间落后，而这时间落后的时候通常是很难确定，所以现在升息的效果到底如何，现在还看不出来，可能还要继续观察，这是他讲的另外一个重点。
We currently estimate that 12-month PCE inflation through October ran at 6.0%. While the October inflation data received so far showed a welcome surprise to the downside, these are a single month's data, which followed upside surprises over the previous 2 months. As Figure 1 makes clear, down months in the data have often been followed by renewed increases. It will take substantially more evidence to give comfort that inflation is actually declining. And by any standard, inflation remains far too high. 他有提到这一次的 PCE 的降幅，那是因为之前上升之后，然后下降是当然是有可能会看到的。可是这只有是这么多月以来第一次的下降，所以单一的数据还没有那么可信。对，的确，对，就像我们刚刚所说的一样，就是它那个波动的幅度其实是还存在，而你看到的这个月的十月份的下降，其实跟前面的走势是不一致的，所以到底它是不是代表一个继续往下的走势呢？现在还不知道，但是它在这个演说里面已经把话讲得这么明确了以后，如果到时候不升两码，我看大家会很失望。老师的意思是说，如果升三码的话，大家会很失望，会非常失望，那个时候会造成一个很大的一个震惊，可能股市会大幅度下挫。所以既然他已经释放这样的讯息，所以十二月两码的几率其实是最高的。对，老师，那像他，因为他有讲说，哦，货币紧缩政策其实他有他的滞后性，所以代表说他可能这一次升息两码之后，明年的一月跟三月其实这两次都不太可能停止升息。对，他的意思就是说，即使我现在减缓了升息的脚步，不表示我后面不再升息，他真正重要是会升多久，而且会走多远，会升多高，到真正重要是那个部分，那部分跟现在这个升息两码三码其实相比呢，这个部分不重要。所以他这样会不会代表说他已经暗示，因为过去有讲到说什么第一季升息完之后就会先停止，那2024或许会降息，那代表说有可能这个升息步伐是会往后延的。有可能。The truth is that the path ahead for inflation remains highly uncertain. For now, let's put aside the forecasts and look instead to the macroeconomic conditions we think we need to see to bring inflation down to 2% over time. For starters,We need to raise interest rates to a level that is sufficiently restrictive to return inflation to 2%. There's considerable uncertainty about what rate will be sufficient, although there's no doubt that we've made substantial progress, raising our target range for the federal funds rate by 375 basis points since March. As our last post-meeting statement indicates, we anticipate that ongoing increases will be appropriate. 换句话说，就是他这次的讲话里面包括了很多不确定的这个说法，这不确定说法里面一个就是说他不知道到底这个他的这个升息政策的时间落后有多长，可能要再观察后效，所以如果后面观察起来发现好像效果不是那么明显，那表示要继续，但是如果他发现就是好像现在的升息它的效果过一段时间充分发挥了，真正就把通膨压下来，到时候就可以减少它的这个升息的这个幅度，我想它大概透露是这样的讯息了。因为我看它还是强调说要把通膨压到2%，所以以这个目标，其实现在距离还非常的遥远。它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它要让它的利率达到一个有限制性的这个水准，而这个限制水准到底是多少呢？目前大家判断就是目前这个4%，如果不是的话，5%是不是呢？或者6%是不是呢？所以大家在猜测那个限制性水准什么时候会到，到的时候呢，即使通膨没有到2%，我想它也会停下来。所以好像是，那有哪一些指标是我们要特别关注的呢？目前要观察的指标呢，我们大概都已经观察到了，比如说它的这个就业啦，它的工资啦，它的职缺等等，另外就是它的经济的成长的这个情况呢，这个情况目前看起来是比大家预期的可能还好一点，就是大家预期可能快要进入衰退了，就没想到第三季居然这个表现这么好，居然第三季成长2.6%，这就表示就是美国的经济目前呢好像并没有真正就
受到它的升息的影响那么大。那另外就要看明年到底会经济表现如何，明年到底会不会衰退。目前当然看到欧洲是确定会衰退了，但是美国呢现在无法判定，大概就是说会成长率会降低，可能降到1%，降到2%，但是没有人，还没有人说明年也会衰退。所以现在如果它的经济呢还是能够维持在一个继续成长的这个状态，那升息可能就不容易停止。但是如果真正经济发生衰退的现象了，升息很可能会立刻转向。那到底会不会衰退呢？这个问题其实已经有人开始在讨论了。有一个金融专家了，这个金融专家他说他观察美国的消费者的行为，他发现消费者呢他的消费的这个水准呢并没有降低多少，但是储蓄降低得很快，那就表示呢他正在把他剩余的储蓄快要消耗完毕了，等到这个储蓄消耗的差不多的时候，他的消费能力就会受到影响，势必会减少消费，那个时候呢就会带来衰退，这是一种说法。另一种说法呢是一个诺贝尔奖的得主叫 Hank， 他是说呢他在8月份的时候他说观察美国的货币供给量 M2，那他发现呢 ，M2 已经有几个月停住不增长了，停在那边不动了。他说这个现象呢，就表示呢，后面有几年都会衰退。2021年2月播出的《全球震惊周报》是中天财经频道制作的节目，每周六日晚上6点呢，除了在中天电视之外，也会在这个中天财经频道是同步播出的。那我们从11月开始有个马凯小教室的单元，都是把观众想要知道的答案特地制作出来放在中天财经频道里头播出，只有在这里才看得到哦。而如果大家想要掌握这个最新的讯息的话，可以到中天财经频道里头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就能够收到最新最完整的资讯。其实这就是美国的 M2。 对，哦，它下降速度其实很快。它在8月份的时候，就这个 Hank 教授呢，他说他观察美国近几个月他的 M2 基本上已经停住不增加了。对，我们要知道就是在这个之前有20-30年时间美国 M2 一直在上升，尤其最近十年上升特别快，那都是因为什么 QE 的关系上升特别快，这就可以看得出来。对，你看2020开始，你看它上升的速度这么快。对，但是到了2022有一段时间就停住了。但事实上在他说他觉得美国货币供给量停止增加的这个情况会造成衰退的这个后果之后，你看到的这几个月你发现呢比他当初讲说还糟糕，货币供给量一直在往下降，他跟他的最高的那个阶段就是那2018-2040相比已经下降了1.4%了，这个是20年来没有看到的现象，就是货币供给量不但是不增加，而且持续不断的往下滑。那你看全球三大央行的货币供给量，就是欧洲、美国、日本，就刚才你找那个数字，那更糟糕。就这个蓝色的线状图，对，你看在那个2021年的时候就达到巅峰，然后2022年开始一直往下走，已经在连续8个月都在往下滑。而且下降的幅度大概已经降了8%多了。但在这之前没有这样现象，对不对？这事情都是持续不断在上升。对。可能有微微的波动，但是没有这样子大幅度滑下来的。到这个现象呢，如果按照 Hank 的说明呢，如果货币供给量停止增长就会造成衰退，那下降的话必定是更严重的衰退。那这个说法呢其实是在呼应比较传统的货币理论。其实我们知道就是鲍威尔这次他的这个珍惜的这个做法呢，他一直说我在取法1980年代 Paul Walker 的做法。Paul Walker 呢是为了对抗通膨，他把利率从10%一直拉升到20%，结果到最后美国经济衰退了。
我们都认为 Paul Walker 他重视的是利率，但事实上呢，从另外一个角度去看，他真正观察的是货币供给量，因为他发现他在把利率往上升的时候呢，货币供给量没有减少，一直到他看到货币供给量减少的时候，是已经到20%了，到那个之后呢，美国经济就大衰退。所以如果传统的货币理论是正确的，那 Paul Walker 当时的判断也是如此，那就可能印证就是这次呢，当货币供给量大幅度下降的时候呢，可能代表就是不止美国，可能全球都要衰退了，而且衰退呢可能不是短时间的。因为我们这次其实利率上升幅度没有它那么快速，但是若就倍数来说的话，它从10%到20%才2倍，现在是从0%到4%了。所以我们可能到时候不是只有看这个，我们可能要看例如说鲍尔很在乎的这个就业啦，然后经济成长率，才会知道说我们到时候衰退的期间会拖多久。就是现在就大家都说不准到底明年到底会不会衰退，美国会不会衰退，或者衰退到什么程度，没有人说得准。I do think that the Fed is going to stick to its word and keep rates higher for longer. And the thing about rates is that it doesn't impact the economy right away. They started raising rates in March of 2022, and we're sort of coasting along. I mean, there's been some weakness here and there, but if you look at the services index, it's pretty strong today. So the American economy is very resilient, but there's always a lag in the Fed's rate policy actually impacting the Main Street. So we're expecting recessionary pressures definitely coming in 2023, but maybe not until halfway through the year, maybe if it's early second quarter, and it's because of that lag. 然后老师刚刚说Hank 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指标？还有一个就是2008那个次贷风暴的时候，有一个金融专家，他手上大卖空，就是在那个股市崩盘之前全部都卖空。那个人后来出了大名，就认为他有很强的这个预测能力。刚才他说的就是美国的消费者的消费没有减少多少，但是储蓄一直在下降，那就表示呢他的储蓄支撑消费的力度一直在减弱，所以美国的消费呢可能要减少要下降了。而美国的消费目前是重要的一个支撑经济的支柱，一旦消费开始下降了，很可能美国经济就要衰退了。可是消费下降的话，就会符合鲍尔他要的，就是通膨一定会急速的往下走。但是如果消费下降的蛮严重的话，那经济一定衰退。但经济衰退，通膨应该可能被压下来了。可是依照我们一直这样的讨论，我们都知道，即使是经济衰退了，通膨压下来了，它不会到2%，因为它里面包含的除了货币面，就是货币供给量一直在增加的这个因素之外，还有乌俄战争，还有新冠疫情，还有美中对抗，这些都是供给面的因素。这些因素不是你用这个削减总支出这种方式呢可以让它压下来的。所以到最后呢，即使你把通膨里面需求面的因素呢把它压制住了，它还有供给面的因素。这个因素呢，我认为大概还会让通膨至少保持在5%左右。那这样的话，就是你会发现一面衰退一面通膨，这是典型的停滞性通货膨胀。Goods prices fluctuate much more quickly than services prices. Think about housing, dental care. These prices here tend to change more slowly. And once it goes up, they tend not to come down. And that's the stickiness and the stubbornness in inflation that the Fed is worried about. 所以到时候大家要关注的不是会不会发生，而是它到底发生的期间会有多长。对，会多严重，或者什么时候会发生。像老师一直强调说美国其实最重视这个 PCE 这个数据嘛，那后来我发现说他们有一个就是利率政策观察的重点是叫克里夫兰联储的这个及时的预测这个 PCE 的数据，我觉得他那个其实从过去观察还蛮准确的，所以我们从那个来观察是不是可以看到未来的这个 PCE 的
降幅。蓝色柱状其实就是美国的公布的 PCE 的物价指数，那这个黄色的就是它预测的。我发现其实都差不多，其实都还蛮接近的，所以代表它预测还蛮准确。那因为美国的 PCE 现在只公布到十月，所以十一月的部分看起来是有开始往微幅的往下降，所以代表说其实十二月公布十一月数据跟一月会公布十二月的数据看起来都还是会往下降一点，这样子吗？莫，你要知道就是这个克利夫兰联储的这个预测，它是当日跟当季的预测，所以它的预测呢准确度是在当时看起来准确，但是对于未来还没有人说它准确过。你所看到这些数字都是它在当时发布的，就是它的预测是它把当天的油价跟那个礼拜的汽油的零售价格拿来作为一个重要的资料，然后放在它的一个即时预测模型里面去推论。所以他把每天的油价、每一个礼拜的汽油价格，再加上每天的通货膨胀率，这几个放在模型里面去马上去计算。而他的计算呢会比较准确，是因为他一直做当天的预测，一直做当季的预测，而这个数字就一直累积，所以他慢慢这个模型呢就越来越准确了，因为他累积了太多的资料可以供他去纠正。所以我认为他对于目前的这个数字的预测呢应该是可以相信的。我相信连准压看也是看他当时的预测，因为他所谓他的预测叫即时预测，是因为他用了一个新名词叫做 now casting。 我们知道预测是 forecast， 他把那个 forecast 改成 now cast， 就是说我是现在在测，其实要说预可能还不对，就是现在的测。所以其实如果是现在的测，就现在测的是对的，那未来那个往后推的那个就很难讲。所以他往后推的这个情况呢，你只可以当作是一个参考，不表示他过去的当天的预测准确，就表示后来的预测准确。那根据后面这个预测，你发现就是不论是PCE 还是核心 PCE， 它是可能在下降，但是下降的幅度非常小，一直到十二月下降幅度非常小，那就表示呢如果它对未来预测是可以信赖的话，那也表示呢美国未来的这个通货膨胀率呢即使会下降，只会下降一点点，并不是大幅度往下降。所以从这个数据看得出来，就是美国在短期的这几个月当中要停止升息也是不可能，因为它这个下降的幅度实在是太小了。对，其实我们吃过非常多的 XO 酱，但是这一款呢的确不一样，它呢是这个澎湖福朋喜来登酒店的海皇 XO 干贝酱。这款干贝酱呢里面真材实料，因为呢它用了很多，比方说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那么另外呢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那最主要呢里面的食材呢其实还有添加这个石斑鱼，我们也知道这个石斑鱼呢富含胶原蛋白，丰富的蛋白质，那么呢可以美容养颜，重点是它很美味，再加一点点辣的这个滋味，真的是可以说后劲十足，所以我个人非常的推荐给大家。大家都像我这样的职业上班族，对不对？非常的忙碌啊，那真的没有什么时间可以自己来做菜。既然这么忙碌的话，一定要想办法用最简单的方式做出最美味的料理。那很简单，其实呢，在平常啊，大家看到我们这个前面常常吃这个最快速方便的料理，水饺。好，烫青菜也可以，你就直接把它淋上去拌上去，那另外呢放加在汤里面呢一点点这个 XO 酱呢可以提味，所以实在是非常的好用。那如果大家就有兴趣的话呢，我真心推荐，所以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 CTI798 的代码来上网代购，快点购，这个上面呢可以让大家赶快的订购，非常的方便。
我们在中间摄影棚全天候都是用水神，空间比较大，可以使用的是这组，是大概是八坪左右。那么如果说空间比较小，两到三坪左右，或在车上，可以看到这是一个比较迷你的水神雾化器，在车上用也是非常的方便，可以来到快点购来买送水神，一举两得。